是那个义什么的那富二代那个产品。富二代。现在是认认真真的、脚踏实地的在经营他父亲的产业，对不对？我们确实有买他几样产品啦，但是现在目前进的数量不多，切通机、绞肉机跟油机嘛。那我们卖的价格也不错啦，跟网络上就是差不多的价格。但唯一不一样的地方，你来到现场，我愿意拆开来让你试用，看到实体这样子，切出来、绞出来、拖出来是什么样子的东西。说真的，这个厂商益生光也不错啦。那我也帮你们询问过了，如果东西坏掉要干嘛要保养的，你都可以联络他们公司，那他们会亲自到现场帮你们服务。保护内你不用钱，保护外你就是要付他一点钱嘛，可能维修费、保险这样子。那如果需要购买的话，可以找我们，可以找他们，谢谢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